先生，我想从17年到现在2000多个日子，其实我一直觉得，自己很幸运可以遇见。亲爱的湘瑜，首先恭喜你，终于撑到今天了，可以不用再减肥了。还记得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，你在我面前狂嗑小笼包的样子，我那时候就想说，这女的到底是有多饿？以前别的男生只会送我礼物，但你不一样。自从被你发现我是个吃货之后，你就带我到处吃，吃好吃满。现在甚至还会做饭给我吃。谢谢你的喂养，让我就是总成了自己都难以接受的形状。但我更感谢的是，即便这样，你还是爱我。这应该就是真爱了吧。这些日子，我很珍惜我们在一起的每个时光。我喜欢你的直率，连猜都不用猜的个性，时而可爱，时而有点小固执，从不避免在亲近的人面前展现真实的自己。与你相处的时光中，我可以毫无保留地做自己，一起欢笑斗嘴。我喜欢你的单纯与善良，喜欢你最美的心灵。记得在22年的圣诞前夕，你和我求婚，你说虽然妈妈已经在天上，但今天你把她变成月亮的气球，让在她的见证下答应会好好照顾我。我当时内心真的很感动，谢谢你的美好和体贴，谢谢你走进我的生命，成为我的另一半。我很珍惜我们打打闹闹互相斗嘴的每个日常，还有当我迷惘不知所措，是你的关心和陪伴让我知道，其实难过的时候可以不用假装勇敢，可以不用忍耐，可以自在地做自己，因为你都会在我身边。想到这个，我就会觉得很幸福很安心。我们一起组建家庭，一起欢笑地度过任何平凡与不平凡的日子。我想要在往后的生命中都有你的参与，一起去体验和探索更多美好的事物，一起面对迎来的困难，一起经营幸福的家庭，手牵手一起走到老。未来的日子还请多多指教。老婆，我爱你。老公，谢谢你这七年来的包容，包容我的小脾气、无理取闹和不完美。不管以后的日子是平凡是精彩，我都会牵好你的手一起走到老。未来也请你继续无条件的宠爱我咯。